止鼾器2个会扣在一起，就这样子，完全不用放入嘴巴。既然你会怕放在嘴巴，不小心会吞下去还是什么，你睡觉不知不觉中你会那个。这个你只需要戴在鼻子上，它就可以畅通你的呼吸道，就这样子，完全没有侵入式的什么放在哪里啊都没有，只有夹在你的鼻子这边，完全不用担心你会吞下去吃下去。OK， 止鼾的，如果你枕边的人会打呼，吵得你不好睡不着，买一个这个给他戴。这跟一般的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来咯，你不用戴在嘴巴，有些人戴在嘴巴你会不舒服、不习惯，这个完全不用。这个只需要扣在鼻子，因为它是磁铁，两颗会扣在一起，它可以畅通你的呼吸道，就这样而已。